还有12灯红蓝。长按的吗？可以了。你要举到吗？可以了，可以了。过来吧。消马的单词怎么念的？重新配对和消马。什么？我说那个按钮肯定是重新。跟我讲，我就。重新配对的英文单词怎么讲？对呀。新配对是 re 什么？match。match。呢個橙色，個紅色嘅爸爸紅色，我壞咧，我壞呢個點解紅色叫佢紅色嘅爸爸，紅色嘅爸爸，爸爸白色，白色，我叫他。